继续关心尼伯特重创台东，有一家4口昨天晚上睡在货柜屋，却被台风吹翻，4个人送医，1个人命危。另外，在台东市大爱养护中心的老人家们，也因为建筑受损跟积水严重，被紧急撤离。台东有将近300件的受伤通报让医院是人满为患，警消只能够启动大量伤患应变机制，优先救治重病的伤患。 整个夜里，台东狂风暴雨吹个不停，铁皮摇摇欲坠，大型招牌应声倒下，风雨交加，让整个市区变成灰蒙蒙的一片。有台东居民住在货柜铁皮屋内，晚上睡得正熟，却飞来横祸，整个货柜屋被吹翻，屋内一家4口都被玻璃铁皮给割伤，其中1名谢姓妇女命危。因为他儿子讲说货柜屋比屋子还要重啊。 对，他们就在货柜屋啊。年长的阿嬷她被自己的家具压到，好，我们到现场都已经 OK 了。 由于货柜屋刚好建在山坡地上，强风沿着山坡吹下来，地上钢筋松脱，导致货柜屋翻覆，滚了好几圈，让他们想逃都来不及。另外，尼伯特台风重创台东，但是医院正常门诊都休诊，只剩下急诊，导致医院人满为患，护理人员个个应接不暇，忙得不可开交。近300件受伤通报，消防人员只能启动大量伤患应变机制，以重病伤患为优先。我们接获紧急救护的案件太多。 超过我们的急救救护车的能量，那所以我们会评估以生命有危急的案件先派。另外，台东大爱养护中心也发生严重灾害，整栋被满满的铁皮残骸给覆盖，屋顶被掀开，招牌吹落，护理人员赶紧将行动不便的老人们抬上轮椅，在积水处排队等上救护车，撤离危险区域。送往安置中心的路途也是困难重重，警消人员先将养护中心周边倒塌的路树给搬离，还要小心才刚被掀开一半的铁皮屋顶坠落下来。而目前大爱养护中心的老人们都被安置在台东市南清宫临时安置中心。记者张明哲、朱子怡、郭俊霖台北报道。